画面、台词、音效和节奏，它们之间如何组合？今天一个视频给你讲清楚，大家坚持看完一定收获满满。别忘了给主播一个3连。郑立棍因故意杀人罪被判死刑，决定执行枪决。大家看明白了没有？这组剪辑的目的很明显是交代人物，里面涉及到的画面剪辑、台词、音效以及节奏多个元素，一混合在一起你就会懵。所以我们今天把它拆开、分开讲，大家就全明白了。先说画面剪辑，画面组接它是有方法的，所以也称为镜头语言。这组剪辑呢分为4组，我们先看第一组。郑立棍因故意特写、中景、特写3个镜头表达交代人物，2个动作1个表情。第一个特写拖着往前走，很粗的铁链，镜头非常有代入感。第二个中景一般是用来展现动作，2个警察拖着犯人往前走，叙述故事。2个动作镜头刻画了死刑犯的身份。到第3个镜头使用特写时，中间其实是有些过渡不自然，因为前面2个镜头是运动的，这里变成了一个固定机位，是静止的，所以有突兀感。这种突兀感被一句郑立棍进行了隐藏。郑立棍当台词出现的时候，你的注意力一部分放在了台词上，所以这种突兀感一部分被台词进行了隐藏。也就是说，台词隐藏了剪辑痕迹。大家可以多看几遍进行理解。前面是动作，这里是人物表情。特写的作用就是突出强调人物此时此刻的这种表情细节。特写满头大汗，冷暖色调的对比，很好的刻画了即将行刑的死刑犯形象。3镜头之间的关系，简单说就是动作加表情，2个动作加1个人物表情。通过动作是展现，表情是刻画。我们来看第2组。人罪被判死刑。全景车辆驶过。全景是一种景别上、情绪上的一种释放，与第一组的特写景别形成了差异化，给观众呼吸感。因为如果全是小景别，景别单调，观众一直处于那个压抑的感觉中，视觉上也会不舒服。只有做景别变化才有张力。更重要的是，它可以衔接场景。第一组的特写室内和第3组与妻子的离别的场景，通过它就可以很好的进行过渡。所以简单的说就是：第一，做景别变化，让观众透气；二，景别做过渡，衔接场景。我们来看第3组画面。决定执行枪决。与妻子诀别，正反打2个镜头，这是一种匹配剪辑。所谓匹配就是角度、视线、景别的匹配。刚才的全景是一个客观的镜头，所谓客观就是旁观者的角度不情绪化，像新闻报道一样客观角度。这里通过妻子正面角度这种情绪化的台词和表情进行了衔接。妻子在喊叫丈夫名字的时候，你就会被这种情绪感染。采用景别、角度、视线匹配的正反打进行画面组接，表达的是一种生死离别，所以情绪上有了升华。第4组，突如其来的地震。视觉上这是一个特别有冲击力的镜头，如何与前面第3组的画面进行组接呢？第一，利用的是妻子情绪化的台词、表情以及肖央情绪化的表情。决定执行枪决。我们被感染了，情绪升华之后出现地震。第二是利用一个上升音效，决定执行枪决。利用声音进行了情绪升华，当然也有警察的这句执行枪决也起到了作用。所有的这一切，画面、上声音、音效、台词组合在一起，带出地震的画面，这样情绪过渡就自然了。我们看一组画面，剪辑上流畅，情绪过渡自然，都是要符合我们视觉、听觉的要求的。你的视频剪辑如果看了有问题，却不知道你问题在哪儿，原因就是画面、台词、音效等多个元素混在一起的时候，你失去了辨别能力，顾了这头顾不了那头，不能兼顾。我们再看一遍，这次关注节奏。普通观众看一个视频判断好和不好的其中的一个很重要的标准就是节奏。来看一下这组画面的节奏。郑立棍因故意杀人罪被判死刑，决定执行枪决。一开场就听到了关铁门的声音，铁链摩擦的声音，声音增强了氛围感，听觉上有了刺激。这是同期音效加上2个运动镜头，这就是一个快节奏。郑立棍因故意杀到人物表情的时候，运动静止了，所以是慢节奏，一快一慢就形成了对比。这过程中有视觉的，有听觉的，所以节奏不仅仅是画面运动，还需要利用声音。慢之后呢就要快。妻子的喊叫是情绪化的，是听觉上的；突如其来的地震是视觉上的。妻子的喊叫的情绪化和地震视觉上的冲击力相比，还是显得相对比较弱，这样过渡就会不自然，所以需要音效、
上声音就很好的进行了一个过渡，执行枪决，一直到最后的黑屏，这就是一组快。之间的情绪过渡自然是共同作用的结果，这样就有了快慢快这样的节奏变化，自然观众就会喜欢看。所以一个视频既要有逻辑，你要懂镜头组接的语言，又要懂节奏变化，不是仅仅学个软件那么简单。希望今天的视频对大家有所帮助啊！当然，如果你想真正学好剪辑的话，也可以来找我。我们下期再见。